今天的加拿大天气非常的晴朗，我们目前从这个斯丹利，公园的这个营地呢，转到班夫旁边这个一个山上的营地，在途中我们在这个湖边休息一会儿，因为现在去呢，那个班夫营地也没有开，是吧？2点钟才允许往里进。所以索性我们选择一个风景比较好的地方，在这儿看看景儿，聊聊天儿。就通过我这镜头大家就知道了，这个加拿大跟美国不一样的地方。虽然加拿大的经济的确现在越来越不如美国，是吧？美国经济很发达，但是湖光山色那绝对是首屈一指的，那当属加拿大，对吧？看着景儿，加拿大的景不光是在这个洛杉矶班夫实际上包括 BC 省以及东边的海洋三省安省包括魁省，风景都不错，是吧？大湖、高山、丛林飞瀑真是这种各种各样的地貌、各种各样的景色都有。湖边摆着很多这种野餐桌哎呦，瞧瞧这变化多大呀。小马嫂现在都穿上羽绒服了，好家伙，晚上还是有点冷啊。晚上挺凉的，它好像6-7度吧。在营地点上篝火还好点。加拿大怎么样？现在这个天气是吧，跟美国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这个甘蔗没有两头甜，对吧？夏天气候凉爽，它这个秋天冬天这个天气呢就比这个美国稍微冷点。今儿早晨我们看了个新闻说加拿大现在的经济人均 GDP 继续下跌。你这都已经连着跌了很多年了。是啊，这个目前这个最近的这季度又下降了0.1%。什么意思呢？表面上看着经济在增长，但是呢人口涌入太多了，所以一平均怎么样下降呢？他引进的那人的素质都太差了。是这个口开太大。其实呢我们这特鲁多总统总理不是总统，是个学这个学艺术的戏剧的，是吧？戏剧老师。所以呢他搞的现在加拿大也很戏剧很戏剧化，是不是？所以现在来讲的话呢，我估计学戏剧的人这个数学不大好，是不是？这个想事想的比较简单，然后呢就搞成这个加拿大目前这种这个情形了。可以，这湖景、山景是吧？绝了。我们背后也是一个高山，山上那个石头直上直下的，前面也是山就跟那个山顶上的石林一样非常壮观。你看前面那山还有雪，还有雪呢。我们这儿能看到雪山。今儿早上这个其实我们也看到这个很多这个朋友也在说好像加州纽约这地方很乱，是吧？对，但是呢我们发现，其实我们走这一圈发现美国的确经济比加拿大要发达很多。对，是不是？对，我们刚开始去之前也担心，我说加州是不是很乱的，因为看那个好多自媒体拍的那视频很吓人对，跟鬼城一样，是不是？感觉这个一头扎进了这个犯罪之都那感觉，是吧？对，但是呢我们到可能也比较巧，是吧？加州政府开始整治，对，是吧？驱逐流浪汉，出台法律，是吧？他一个加州是，28年要举办奥运会，对，所以他出台了一系列的政策整顿。关键我觉得这个纽森他本身也是，虽然他是心口不一这个心里想一套，然后做的时候是另外一套，是吧？这个比较虚伪，但是来讲的话呢，他毕竟还是有这个政治前景的这个梦想的嘛。对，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他也不可能把加州搞得太乱，否则他这个政治生涯就结束了，是不是？对，所以呢赶巧了
我们去的时候呢可能开始整治，嗯，我们看到的情况呢，包括我认为哈，洛杉矶是比较乱的，对，洛杉矶市中心一直往南到长滩，对吧，都比较乱，因为你想啊，整个加州是吧，咱就说四千来万人口吧，嗯，结果呢非法移民就占了大概400,000，就是400,000-500,000，多可怕呀，嗯啊，你想想很大一部分又涌向了洛杉矶，对，所以你可想而知，就洛杉矶市中心那一带恨不得就百万数量级的这个非法移民，嗯，是吧，没有这个身份的，对，是不是，所以那很乱，的确是，对，但是呢这个洛杉矶的像尔湾啊，咱们说这个像其他的地方啊，对吧，包括、那个、圣地亚哥呀、啊、什么的，这都还行，都还可以，对，都不错，嗯，外围都不错啊，就市中心那南边那一片乱，对，其实到旧金山也是，我们发现旧金山哎给我们的印象超过我们想象了，对，超过我们想象，不光是不乱，而且是非常的发达和富裕，嗯，人们这生活哈也是有滋有味，对，没有说这个乱七八糟那种感觉，对，它是主要是有一片区域，在那个 CT 号的一片区域，主要是离着那个发放救济的那地方、哎、对，是吧、嗯、海德街哈，对，那个田德宏那片，是吧，对，那什么人都有、牛鬼蛇神全出来了，哎，对对对但是呢好像也在整治，嗯，其实我们路过的包括西雅图根本就几乎见不着流浪汉、嗯、反而是波特兰，哈家伙那市中心、啊、哎呀那比较乱，对呀、啊、后来这个朋友们也在介绍说，这个波特兰是本身就是一个非常自由化、非常这个自我的地方，嗯，所以他那儿这个流浪汉多啊，不稀奇，看得出来，看得出来，我们也体会到了。整个美国这西海岸、啊嗯、都是偏左的，对，从南到北，嗯，是不是？嗯，啊，反正把那个人们那思维都给你搞乱了，全搞乱了。嗯、但是呢，就是到现在来看吧，就是情况呢比以前稍微好转点。啊，嗯，不像想象的那么差，对，但是经济的确是非常非常发达啊，嗯、这个是不可否认的、嗯，所以是不是有一个规律啊？嗯，这个经济科技发达了，人们超级自信了，嗯，超级自恋了，甚至嗯，就开始想那些邪的歪的，是吧？没错，是不是？对，就开始变得极左，嗯、是不是有这个情况？尤其是那搞那文艺的那个 啊，是一副这个我要不男不女是吧？啊、然后那个劲儿，猫不吃鱼 啊，对吧？那拿着那股劲儿，对，是这种人越来越多，嗯，左的厉害啊，嗯，他能说别人，他自己你不能说，你不能说他，说哎，对，你说他，他们马上给你急，对，是吧？没错，标准只适合别人，嗯，你说为什么？这些人那么左呢，嗯，我觉得这个左的人哈跟这个相对保守这人士、啊、嗯，给人感觉呢好像就是这保守人士呢相对就是家里比较老，然后那个有钱，是吧、嗯、积极奋斗，这样的人，嗯，而这个比较左的人呢似乎就是家里这个娇生惯养，不愿意承担责任，嗯，但是又牛逼哄哄的那个孩子，那种感觉，嗯，对吧？你这总结特到位。哎，就是他呢，积攒了对父母啊、对社会啊、嗯、对他管教啊、什么指引啊，这个各种各样的不满。对，他呢不想去做，但是呢又想这个。啊，自己大富大贵，然后呢，这个有很大的话语权，嗯、不愿意付出啊，那人哎，对，是，所以呢，在他眼里就痛恨那些，嗯，你正常工作、嗯、啊，正常这个付出努力，然后获得成功这些人，对呀、啊，对不对？对呀、啊，仇富嘛，哎，像咱就是说，就仇富那心理。然后呢，在他眼里呢，又希望这个世界是完美的，嗯，是吧？这个搞一些不伦不类的什么。环保啊，什么这个人权啊、嗯、什么自由啊、嗯、什么，哎，你听呢就好像就是他被这个社会现实打得不成样子以后那种出来的这种内心的声音，是不是？嗯，有这种感觉。嗯，反正就是对世界充满了恨，我就感觉那种，哎，对，哎呦呵，哎，对，嗯，哎，对，你这是吧，正常的你是男的你是女的，
哎，最好呢，你让你们混乱一下，是吧？出来几十种性别，嗯，对吧？你男的，哎，你不男了，是吧？嗯、你把自己给阉割了，哎呦，他妈真棒，这种感觉是不是？没错。所以呢，你就你看是吧？你正常的这个到社会上来讲的话呢，你是吧？你的劳动力各方面来讲，创造力，嗯，对吧？你似乎你就不如他们了，是吧？最好大家一块摆烂，对对，没错，哎，对，嗯，你正常上税的人，嗯，让你多上税，嗯，对不对？嗯，就惩罚你们这些这个辛辛苦苦劳动的这些人，我得舍得一身剐，哎，把你们全都拉下马。哎，对，啊、这种感觉非常强烈。嗯，人性的堕落呀，我跟你说、嗯、啊。但是呢，你发现没有？嗯，就，美国也好，加拿大也好，嗯，有一批这样的人，呵，还不少呢。然后呢，满脑子就是最好是把这些，富人是吧、嗯，辛辛苦苦劳动人民对吧？这钱他们全大家平均，对，平均到我头上。哎，没错。你们少拿点，嗯，是吧？嗯，这样的话呢，就是心安理得，嗯，是吧？嗯，这个满脑子是什么？共产主义啊，社会主义啊，这种这套，是吧？其实加拿大现在搞的这个整个社会体系就是社会主义。你说，就这些议员们，还有这些政客们，他们那钱可不少啊。对呀、啊。所以呢，你在这种情况下呢，我也很困惑。嗯，这个人类未来的科技发展，然后这个社会发展，是吧？大家也不信教了，是吧？然后在这个高房价呀、高消费呀、物质社会里头，嗯、越来越摆烂。嗯，啊，这个社会会发展什么样子？其实我内心里也在经常思考这个问题。我相信大家也有自己的看法，不妨呢这个一块分享分享。嗯。哎呦，这落基山的景儿真漂亮啊。